欢迎回来，正在直播的是 NEL 炉石战队超级联赛下季赛的直播，马上进行的是斗鱼战队和 L 战队的第二场比赛。是的，第二场比赛是小圆，斗鱼的小圆对战雨天。是，雨天是牧师猎人圣骑，小圆是猎人战士小德。好，又是都有猎人。嗯，现在猎人地位挺高，然后也是前刚开始什么叫前人，就首屈一指的职业叫。对吧？哦，为什么他会有这么高的地位呢？因为他厉害啊，就是他的猎人印记特别强，他的放狗和秃鹫这个系统特别强。因为放狗加秃鹫是很抗压的一个组合。之后呢，猎人印记呢又是一个对大怪的一个相当于零费万能解。之后这样再结合在一起，配合其他野兽呢，就很容易搭配出来一个很好的牌。而且猎人攻击比较主动，猎人是一套就是主动进攻的套牌，从他的职业技能就看出来，他攻击又比较主动，所以说斩杀又比较容易。所以说猎人现在在无论天地还是比赛中都是首屈一指的职业吧。印记本来是一张亏卡的，但是也通过秃鹫加放狗对把这个手牌补回来，他可以通过自己的野兽系统来把牌慢慢补回来。那所以说这样的话对于他来说卡差就不是再是一个大问题，不是一个问题。他只要有时间，就是很多时间很多时候你有牌是用不出来的，但是他的因为猎人印记是零费的，加上他的廉价野兽配合，就是可以把自己手上牌都打出来，之后就胜利就不是问题。前几天的黄金赛也被人称为猎人对的，前日黄金赛称为猎人大对猎人大战。哎，小圆对雨天的比赛已经开始了、啊、也是非常机智，其实有个哈里森直接就留下了德鲁伊对猎人，再加上有个激活，是的，三次已经给掏一哈里森。嗯，是的，我们看雨天这个摄像头也是怎么这么很猛。哎，光有摄像头没牌面，没有点赞有看牌，来了，好，回来了，啊，我们看这个雨天骑手果然还是有攻的，二回合基本是硬币跳一动伙伴，有点延迟，对，一回合出蜘蛛，二回合硬币一动伙伴，这是基本没变化，三回合上攻，行，换了穆赫拉呢，穆赫拉是那个应该是那个变出来的，对，那这个穆赫拉就不管你了，你跳我一回合就好了，嗯。挺麻烦的，穆克拉德鲁伊对穆克拉还是蛮难。再说赛俩全交换了，哎呦，塞不过去了，还有米莎呀，赛俩全交都可以吃米莎了。嗯，赛俩先吃米莎，不过直接横扫，横扫硬币塞香菜，不，那就再蹲一回合，那就算了吧。再蹲一回合太亏了。对，他可以激活接那什么接自然之力解了。他也可以塞俩香蕉，噗噗吃了米莎，下个人再吃一点。那要不就把阿古斯也加起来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塞俩香蕉，激活阿古斯，了、太亏了、太亏了！就塞俩香蕉撞了，出个小蜘蛛算了。但是那个就变成一血，一血就有可能出点一血的话很危险。好了，他决定最稳的、最稳妥的就是自然之力加这个，反正就换光了，换光自然之力。放光就相当于稳定住了场上，也不用再卖了，就不用手术血。现在这个情况对于雨天来讲，他这个手牌还最后做不了什么，因为他不能先上猪，因为上了猪的话他不能接驯兽师，他下午会出接驯兽师，这样子的话他上这个小圆就五费哈利跟琼斯顺出了，开心了，就该吃掉，或者他摊一点出出姐夫，我觉得没必要摊吧，他想对方手术有陷阱的，就算没陷阱他也不会用弓去砍姐夫的，也是够贪啊，就弓肯定不会去砍姐夫，他是这么觉得的，但是他错了、但是他错了，我还要砍你、砍你姐夫之后冲锋猪加嘲讽换掉，这个换其实也可以不换，砍脸了，砍脸可以啊，没那么赚，我觉得要不砍，要么不砍，我架起来看着。不知道这个，我觉得砍真的不是很明智的一件事，因为砍了它没什么特别好。猪架起来，架起来，三一不动，那就不砍了。看到了吗？这就是小圆高明的地方，他就这样子的话，他就可以这回。等等，这回干嘛？这回又有变化了，这回还是不出哈利跟琼斯吗？这回可以出，我的意思就是说他可以上回合不出哈利跟琼斯，这回合出，
他这是要双驾吗？双驾不好啊，双驾愤怒是最好的，愤怒 对愤怒。有一个小蜘蛛，蜘蛛双驾，啊，上来一根香蕉，塞不了香蕉那个，可能对啊，我是给蜘蛛塞吗？那还不如直接变脸咬一下，这样子姐夫就卖了，这样子应该会咬掉姐夫的。那这个哈里森就没了，有点亏野兽啊，就贪嘛，这个太贪了，原神就是贪嘛。我觉得主要是你如果想哈里森收获更多的牌，比如说你吃两张血的话，又没砍，比较难办的一个事儿。他又没砍，他又不吃，又不哈里森，你还不吃啊，哥们儿，你再不吃，下回真砍了，你架起来他就没理由不砍了。嗯，再不吃没了，还是不吃，还是不吃。好，就是贪，什么时候你下陷阱，什么时候我能抽两张牌的时候，什么时候我再出。但是其实这个时候对他来说不太缺牌，反正无所谓，猜一根。无所谓的原因在哪呢？无所谓原因在于姐夫是四血，嗯，因为姐夫不吃印记，不吃好多好多东西，你就只能硬解。所以说架强加姐夫其实是很强大很强大一个组合。对，之前我也用过一套，就是带欢笑的姐夫的套牌了。咦，话音刚落，神吃了。我是配合日怒来提盾的。嗯，发现现在都吃了。嗯，要不要放狗呢？他还是想先弄死那个小蜘蛛吧，要放狗就先砍死小蜘蛛再放狗。但是在这个时候你放狗过不上来牌的话，对猎人来说不是一个好事儿，因为对手小德有十七点血，这个血量嗯其实算是挺高的了，还可以吧，就十七点血也是可以接受吧，毕竟七回合十七血，这不是我想要的，这不是我想要的结果。结果啊，那这是究竟什么才是想要的结果呢？这发生了什么事儿？他现在还有五个费，他放狗就不能接杀戮，他杀戮就不能接放狗，他两个只能用一个。他砍了放狗，砍了的话说明是要放狗，砍了放狗，那这样的话最后接印记，印记还要交的。对，砍了放狗森林狼，咦，不用交印记吧？这双森林狼，森林狼的话可能就不交了，交印记能换光啊？不管打脸，哦，打脸，我们全打脸，半、打脸。十三点血，他们觉得一发很少交错的。你现在因为交过一发放狗了吗？你没有秃鹫，这是必然的。你有秃鹫，肯定是秃鹫放狗，你不可能是森林狼放狗。对，所以小袁这个场上这两个一是可以留的，因为小袁知道对方肯定没有秃鹫，有秃鹫怎么可能直接放狗呢？所以说这发横扫扫过去，小袁是不是想啊？还要扫脸？我看他犹豫了这么久的话，他在想怀疑他是不是想扎过去了？他想这个香蕉给谁？真的吗？是啊，他其实纠结半天就是香蕉到底给谁用。那、我们看到现在猎人反而生命有点吃紧啊，猎人还有十点血。是啊，而且小德手上有武功啊，因为他没能过来牌，对，所以说他这样的话手牌只能两张手牌，而有一张印记是来解怪的，那一张杀戮手里也没有。你看现在这个猎人印记基本是没用的，手牌减一，杀戮命令用不出来，手牌减二，这样还抽了一张横扫，那就已经死了。横扫变脸打脸，恭喜一下小袁获得第一场比赛的胜利。啊，这样的话，因为猎人在争取没有秃鹫，对，就是没有秃鹫导致的他的权限崩盘。是，如果你试想，如果中间他在放狗的时候有一张秃鹫，那么跟上来的牌就是另一个故事了，游戏就是往另一个方向发展了。其实猎人是很吃这个秃鹫放狗的，有的时候，并且这个鬼灵骑士然后架了个盾，也给他带来很大的麻烦。鬼灵骑士加架盾造成了一定的影响。哈里森没上。最后也没上，还是始终还没有暴露。他其实一直想哈里森就是趁对方上个陷阱，我耍两张牌。对，太贪。那这样的话，我记得，那对手这里还有以什么有武器的职业吗？还有个牧师，还有一个骑士吧。骑士是有武器的，肯定的。这样的话，所以说哈里森其实也没暴露，说不定打骑士的时候就能发挥奇效了，就能吃点大的。吃，比如说吃个三血的灰烬使者。啊，我们看一下，那你这个失望也是，期望也是很高啊。我觉得吃一耐久的真剑，我就已经很满意了。我们要吃四耐久到五耐久的公正剑。好的，对手三位小猿后手，二回合可以出个纳克萨马斯之影。这个纳克萨马斯之影这个牌你怎么看？非常强，非常强，非常强。它在德鲁伊里，它起到作用就二回合往那一趴就不动了，还是等着长大。
那你就等于先存了一张牌在这个场面上。对，但是骑士的话，骑士有可能骑士就不是那么多，比如说打骑贼，你就攒着吧，攒到什么时候咆哮什么时候他出来。那骑士真是、啊、就是骑贼真是没办法拿他。不，你打骑贼，你这玩意儿能趴到？就一直趴，一活激活往上一趴就不动了。能趴？你能确保在你这个东西，你人还没死之前？对对对，就我试过的，每次都有奇效，真的、哦、试过蛮好的效果。只要一活合能出这个纳克萨满斯这个，就优势是巨大。哎，我也需要试一下。好，现在已经开始趴了，这个回合应该选择先上一个、嗯、姐夫。对，先上一个姐夫妈。哎，上来这个因为打骑士嘛，平等总归是全随便解的。是，其实打骑士解这个属性来说就没有太大意义。那利爪也没有什么特别大意义，其实都是差不多。至少有个嘲讽吧。是的，雨天 啊，想着我们不曾见面，这该怎么办？这是一首歌，名字叫《雨天》。雨天谁唱的？孙燕姿啊。哦，对，我怎么会知道呢？孙燕姿唱。那我很老的歌。是吗？我这在我这是新歌。那个我们看看啊，这个出什么？出三五。嗯、啊、淤泥也没啥好啊，这是嗯，城管加姚小兵的，嗯，也没啥好。城管加姚小兵可能是最好的，就一溜会吃你小兵，完了之后先看着吧。一六吃个小兵，愤怒愤变脸吃个小兵，再来一纳，愤怒打个三三，完三姆斯就别爬太多，这东西爬一个就行了，爬太多一波就没了。对，哎，他还是爬了一个，我觉得变脸好一点。嗯，其实这个时候因为有一个已经露了出来，那第二个的话才是真正意义上的趴着。不是，其实打骑士就不趴了，不是打每个职业都在这趴的，因为他这套牌可能嗯对，要能清怎么都是清是吧？对。这套牌就是跟克伦特的很像嘛，你看它有软泥之后它没有任何膨胀的，它只有阿格斯之盾，就软泥它的这个就是这个就是那个小绿软啊，只有一个两个阿格斯之盾能配，其他没配，但是 buff 能力，对，其他没有 buff 能力的。好，它线下五三五，线下五三五，嗯，小圆现在不能被胜利冲昏头脑，因为一旦攻得过近，被人家平等奉献一波就回去了。那这样的话，这也和干性教育横扫吗？我觉得不甘心啊。但是你如果打一个丛林守护者的话，也可以换。但是，江红嫂啊，还是江红嫂最好的，其实。江红嫂真的是最好的。就拿三三吃一样，另外三三出来，对，三三出来，这时候场上人没变，你还是没东西。还是给你不断的给你压力，你平等风险交不交？必须交了，我觉得必须交了吧，因为场工怎么也有九点了，然后下一回回合一开始又要涨。为什么上回他没上个那什么呢？啊，为什么上回没上个女王呢？我操，这点七个回，上回为什么上不了？好，平等风险，但是平等风险是先手之后，你少了一个平等风险之后，敌人铺场就肆无忌惮了。嗯、但是我发现手上还有一套。这个就很赞，两套平等奉献就很赞，因为第一套平等奉献，人家说你交完了吧，你不可能又有平等又有奉献了吧？该没了吧？嗯，发现两套都有。啊，不对哦，交过了，那是、啊、那个慢呢，原来是延迟了，他只有一套哦。我觉得你看哈利跟琼斯，你看哈利跟琼斯准备抓三张牌了。他想沉默，他在想怎么办？他在纠结，他看了一看，等会儿想先别沉默，我看看。能不能赚的更多？因为你这个时候，你如果想用哈里森琼斯吃这武器的话，代表着你要把场面上三张牌，包括变形咬一口全都送掉。你沉默他，你要把四六交了。啊，不是，你如果用哈里森吃，你就要把四六送掉，对吧？或者交咆哮。对他交咆哮，交咆哮的话，完了都换掉了。啊，对，交咆哮的话会比较好。完了他可以留个血。好的，赞，真的。你看我说嘛，哈利跟琼斯是有追求的，一定要抓三张灰烬使者这种。灰烬使者。你先这个背景是哪里、啊？网吧好像是。比较鲜艳、后面很绿嘛，又绿又红后面。我听说他们都称为天师。是吗？雨天师。雨天师一听着就
就开始变得比较雨天嘛，湿雨天湿 了，对呀、啊，雨天肯定湿啊。九个费，干了个尬呀，这出啥呀？你有没有发现他这个手牌非常之尴尬呀？大红龙给自己加两热血，什么用没有？那不就带走了吗？对呀、啊，那你就不如打一母牛，然后要一个圣光树好了，先保证不死吧，对吧？母牛圣光树也不。不行啊，这真的不行、啊、这个母牛圣光树是有治标不治本，根本不解决任何场面上压力问题，只能，不过关键是他现在手里没有能治本的牌，是啊，就这就是不好的地方，那你就只能治标。那你想母牛圣光树和女王圣光树有啥区别？母牛还能护下脸，你看他说了女王，女王你看对吧，因为他想护脸可以晚点护，你现在这么急着护，一会儿就没得护了。反正就是说，靠着女王，如果赚不到的话，这盘就投了。你看这样一个思想啊，你先看一下这个要不要？要沉默，因为福厅都没了。是沉默掉，沉默掉女王，哈里跟琼斯，哈里跟琼斯也不行了。好，送脸，强行打脸，我就赌你第二套还没来。因为他就仗自己姐夫厉害呀。胆子够大、啊、如果这个时候平等锋线再打一波他也不一定赢啊，因为手里伤害还没有，摸个咆哮就有了，那也是自信。不过这样好像我们仔细想了想，这个就是想哎这什么城管吧，但城管不是比较不日本、啊、不是城管，没城管，对啊，他手上没城管啊，他准备拿那个五五去撞，拿女王去撞。那这样的话，对手现在还有，即使你把这个六五撞掉，还有九场攻，自己有八点血，你靠什么？这波要出母牛吧？对不对，你双方都没了。母牛圣剑嘛，这个剑不行啊，剑不能砍呢、啊。剑谁砍不死啊？不是砍死也不能砍的，太疼了。这五攻六攻的没法砍、啊。他可以奉献吗？奉献女王换五五上母牛。没啥好。没啥，不没啥。红龙，红龙这场上就只攻九场攻，十算那什么十攻。哎，激活，十四攻，差一打不死。不过还是打不死。差一，这冲锋是没必要打他。场上是直接冲锋嘛？二四，差一点，冲一下就可以啊。你冲，姐夫他可以姐夫再冲，激活再变雷鸟。没必要扑啊！哦，我觉得你想保这姐夫，你还不如放一个小猪猪来靠谱呢。对手青啊，他上个麦杰，对手秦王宇的难度还是最大的。上两个小猪猪，好的，这回也不怕你平等锋线了。是平等锋线剩一堆，李天看看这回抓抓什么。不过据我所知，没有特别多有帮助的牌。抓平等肯定是没用的，上剑砍掉二四还是五副，这太难看了，这母牛砍掉二四之后人家破，这样的话剩五点血，我看一下状态，应该是已经死了，对，冲锋已经 GG 了，刚好死，伤害是够的，一点撞一点加四点，冲锋变脸刚好打死，抓装神偷的时候到了，是时候表演装作神偷了。那本来因为这盘就是说能赢啊，比如说包括这个对局是出现在什么地方？这局我觉得德鲁伊在开始的时候就抢占场上主动了，因为圣骑士其实是一套很被动的，就是一套被动防御的牌，需要很看重就是根据对手的进攻手段来选择防御方法，就搞的就是整个圣骑，我一直觉得就是现在我觉得圣骑士环境中最差的职业，就是因为他特别的被动，他所有的反应都是根据对手怎么出，我再怎么对。如果一旦对不上号，就是他出点什么，我这个解是不对号的，不是对号入座的，就很麻烦很麻烦。德鲁伊在抢占节奏的时候是占很大的优势，之后其实就没有什么特别大的办法。这也看出前期这个纳克萨姆斯这样的确对厉害啊，真的厉害，是很大的压力。纳克萨姆斯真厉害，姐夫打牧师也是首屈一指。二三四五手里抓了个顺子，就是说其实你想就是在一个 KOF 的赛制中每人三个职业，如果第一个职业你输给了我，你第二个剩两套牌，你肯定选一个，先拿一套打我相对好的牌，对，留一套相对不好的牌，是
是，就如果第二局输了，那说明第三局的 match up 更差，就更难打。对，就是对局还不如前一局。这里面小袁看到手里，不管先送一张，先送一张，二话不说先送一张，先送一张。但是这样的话，看来是要送两张啊。啊，送的没事，与元神加油的事情。就是喜欢送。这给我肯定不输了，我跟你说实话，我也不输了，因为我觉得手里有一纳克萨马斯之影，然后我在三倍趴上去的话，我元神我要抢节奏，我不管，给吃掉啊，家里就是钱。这玩意儿能抢节奏吗？一个小蜘蛛一个人抢节奏啊。送两张牌，可能送一张牌，再碰一下，再碰一下严肃是硬币，再碰一下严肃是硬币加血，只剩个那，不还剩个那个萨满斯之影，不过又抓一张牌，剩个二一，这北军牧师就抓两张牌，剩个三二相当于，剩个三二的，你给谁加呢？你给应该给严肃师加。可以的，写严肃师家，因为这样子的话他吃你北军牧师，你给北军牧师家他也是吃你北军牧师。哎呀，你先加血，先加血不就没有严肃师硬币的减负合吗？这吃啊，那个好吧，上个麦田傀儡肯定不会上第二个减，那这个三二，他们上回应该是严肃性硬币，反正就因为这回他这回要解，但是麦田是硬币，对，麦田解不掉的，严肃硬币偷牌偷一下。不过自己严肃这个死那样子，严肃硬币好，姐夫来了。不过这个二一不干净的话还是很难受啊，很难受。姐夫要进三刷节奏了。现在牧师进入了一个牧师比较讨厌的情况，嗯，什么情况？叫一把手牌。场上啥也没，牧师最重要的需要场上站人啊。他这张激活其实还算不错，对激活对现在很大帮助。打出一三五，三五就横扫变脸，吃掉。来再上小蜘蛛，呀，盘山食尸鬼横扫四六打那个，四六打那个，嗯，不行，二一得打，用二一不然就死了。横扫要交的不行啊！二一，如果你二一先打了，他儿子也被、嗯、也没了，也被扫死。如果他不打，儿子还能活着，那就用他来送。哎，不过这样的话也很难受。他小袁不会的，小袁会想明白这个事儿。是，他只是瞄了一下，他打的这个儿子不要了嘛？儿子想还是想，我还是想要儿子啊。因为如果你拿四六去吃一二，那么麦田会死。哎，你儿子也攻击不了。打一三好像不对吧？啊，他这样的话就变两把那个，那也是卖儿子，捡到儿子卖的，过不下来啊。没事，这都不是，因为姐夫很强大。姐夫对于牧师来说已经是他的噩梦了。对，本身攻防来讲是牧师的噩梦，加上不能那什么。好，第二个，哎，你原来第一个没沉默啊？原来你没有沉默啊？沈开，再来一个。再来一个，依旧没有沉默。好，还是没什么。啊，这就这样了，硬来了。这个树人没必要吧？他可以硬，他可以树人激活咆哮。但是，那你要亏很多牌，对手的，哇，果然也是差了血本啊。先打再说。你觉得这个怎么办？解不掉吧，反正也得破。三牌解一牌啊？也不解牌，还打一血，还打两牌。但是因为你的手牌亏太多了，对手是牧师啊，你俩血量不一定有很明显的效果啊。不是，你总归是亏手牌的，那你现在你想不这么解你怎么解？我想四四打一下三七看着，四四打一下完了变把它变成三四，人家下回加一口。是啊，算了，还是这样算了，我就这样好的。哎呀啊，你看这就是又来嘲讽了。是啊，本来就不顺吧。他可以变脸咬了，拉克斯他们自己养出那个比较吃神的属性。因为我觉得亏白亏的太多了，并且牧师的血量也不算特别的低，这个时候这个树人再要了，这局就已经没得赢了，没得爆发了，也不是没得赢了，没爆发就没得赢了。其实这条小德啊，我觉得那没场面也没爆发呀，那你如果把场上被人解光了。
你还哪有爆发呀、啊？那所以说我可能就会赌我把我的唯一的这种胜利的手段来保留着，三回一个神人星星爽的成赛死。他甚至可以严术师啊，不行，严术师偷牌偷个激活啥的，这个有点飘，这个有点过分吧，有点飘。这个神人星星已经很赚了，对，就是那种是很飘很飘的打法。神人星星偷牌，你这太过分。投来两张什么？哎，卡了，他慢。雨天的反应，雨天的网速反应比较慢。嗯，沉默来晚了。卡二，还有这回，来，咆哮，来吧。抓了个什么玩意儿？怎么这么慢？手上还有另一个神人星星啊、哦！你看激活来了吧？激活。你看他飘一点的话，那个严术师。偷一下牌还能激活一下，他偷了两张激活了。嗯，对，偷了两个激活了。现在牧师全线优势，德鲁伊想赢基本不可能，因为牧师会拼命的奶。嗯，你没有，你就是你说的一样，就他不交这个自然之力，他现在也没啥情况。哎呦，这个时候抓了一张激活，嗯、如果咆哮的话，敌人就剩二了。这局其实走远。走远了，对，七十走远，还不错，变个形，卖五点血，能解光，嗯，解光了，现在你优势很大，是吧？优势很大，场上多个二一呢，骗自己，对，多个二一，对方不是解不掉，对啊，对方一个激活，我一个激活，差不多嘛，除了对面多一个大螺丝，多一个神圣火，多一个心灵那个，就说白了，除了对手多了你。好几张手牌之外就没什么劣势，对吧？根本打不赢啊，这怎么打得赢啊？这德鲁伊就是你想抽什么抽什么也打不赢，告诉你就没得赢，这不掉线就没得赢。对啊，可以期待雨天掉线吧。我们之前不也出现过一次掉线事件吗？正好雨天网络还不太好，是啊，看起来对雨天很有可能掉线，这小圆一穿山就可以。这时候下什么大螺丝一拍加一口小龙爹就绝望了。好大螺丝加一口，再见。这也是一个劝退的打法，不要抵抗了，小袁。好几只羊了，到了山清水秀的地步。哎，还行，愤怒还能打个一。还行啥？抓啥呀？抓个枪毙，抓个王牌吗？抓王牌毙了八八。哎，愤怒又来了。嗯，再抓个王牌，再过一张，也是身残之间啊。那绝对。好，抓了姐夫。姐夫来了，毛病没有。变个脸，喂，起码他都是轰死，对，轰死。这边是神圣星星，神圣星星，要么人死，要么姐夫死。干嘛神圣星星？抽五点不好吗？嗯，那个心灵神圣之火吸对面脸上五点不好。神圣之火，对啊，自己能加五。咱们俩还要讨论到底怎么来群区，到底怎么来残害校园是吧？随便怎么残害。好的，看一下。随便吧，其实不重要。他也在想怎么选，是真空吸还是什么？他放了小蜘蛛，放蜘蛛，哦，还有个惩疾。他我发现他抓了一个惩疾，刚抓的。好，结束了。砰！走，好，慢性死，慢慢折。哎哎，罗塞布有机会了，还能回，还能回一回吧，还有希望。是的。还有希望。作为一个职业选手，坚决不放弃任何希望。看一下，现在雨天抽什么？不看、啊，能否深抽，要么打死脸，要么打死人。你每活出个人，我大螺丝就要么每活打死脸，打死人。哎，对，我之前我在打那个萨马斯副本的时候、嗯，我发现一个问题。嗯。如果又没打死，又没打死，好样的，哎，加五点血。别加五点血，这没用的。转两张牌吧，一张利爪，一个直说。啊，变脸继续。小圆这是百足之虫，死而不僵啊。就刚才说，如果电脑面临着这种，要么我人死，要么我场上的一个随从死的时候，大罗斯永远是打这个随从，是永远不会打脸。对，哦、这我试过，就是说电脑特别的玩赖。哦。好了，终于打死了。小圆的生命终于被终结了。对，虽然一直在，我们恭喜雨天获得一盘的胜利，也是为自己争取了一些机会啊，说不定慕斯一穿三就还有可能就赢了。对啊，一穿这种事情，特别在这种时候我们还是比较期待的。对，
他们也期待雨雨谦加油。那这样的话，对于小圆来说，会选择哎，他的套牌里面是还有什么比较能？已经开始了。对，战士其实打不是，好打。好打，好打，真的好打，真的好打。你是在骗我还是在？没骗你，没骗你。暂时打牧师，你要做的事情就是，你不要想着开始一巴掌打死他，你就等着，等红龙，就拿着红龙，咱们也不动，等到没牌了，红龙一拍就赢了。都没牌了，对，在前几回就挂街，大家就挂街耗着，耗到最后，你只要没牌，因为你因为牧师的加血方法和你和战士加血方法不一样，战士叫随便往上加，这嘣嘣嘣嘣使劲往上对叠护加。而牧师加的话是慢，就是只有掉了血才能有上限的，所以说你你除非能确定开始就能把对方打死，否则就慢慢跟他，慢慢跟他打。这个战术听起来很成功的，就成功的成功的例子很多。嗯，夏王，我怎么觉得你说的这么玄乎？没，因为开始想打消耗就控制，大家都不掉什么东西，还是很容易的。那你说这面对一个一五的北京，这战士怎么过？不理他呀，他又弄不死我，他又不能自己打自己的，对他自己，就我们什么时候上个死亡之咬砍他一下，下回上个那这死亡之咬结束，下回上一下一个监工就完了，打一下一个监工。好，但是你战士的很多小能力会被牧师直接就领走啊，比如说你的领走一个，对，普通领走很伤，但是你领走的只要不是普通左右还行，比如说监工领走连走。哦，这时候涉及到砍哪个的问题，砍哪个？砍洛塞布要送一排，对。然后呢，你砍这个北郡，砍北郡要送一人，对，要送一人，反正怎么着送就看送什么，好，看有的送牌。小袁说无所谓，你先抓多抓两张，你先过载。早抓早疲劳是吧？对啊，你说对，不是过载疲劳，对，早抓早疲劳。嗯，也是想得开啊。嗯，基本上还是要开。啊，好，看看还是不能让你过牌啊。嗯，看这么，这个二可以随便领走。他也不会领。他绝对不会领啊，他不领他出啥呀？别管出啥，反正我是不会领啊，那就不领呗，不领偷牌，先偷一下，偷牌这个不错，铁哥，我们这边手牌还没看到偷牌呢，他已经偷了，可见雨天王了，这东西计划有点出入，有点啥出入啊，两个旋风斩圣衣的再出一个顶顶死了，斧子砍在一三身上完了跟一个回去干活，那个五三就死了。嗯，是啊，我看他也是这决定这么干了。好，我们好多血呀，知道吗？干了一个，再捡一个，非常意思嘛。哎，他们抽了一个乱斗和一个加盾，难度。这个加盾也是暴露了。加盾现在很少，也不是很少吧，也并不是所有的战士带加盾。是，那他这个还不错，领走这个还不错吧？嗯，惩戒掉他。其实战士那场还行，死亡之咬先砍死一次，加入砍死四次。智甲师变得不这么关键了，其实。智甲师还是挺厉害。想想会不会上这个死亡之咬？还是要上，哎，是你，你血掉，是你血掉。那一个不留，全灭口了。灭口了，是你血掉，这个也不错，因为这个死亡之咬留着，总会能砍到东西。但是我可能更喜欢的话，我可能就是说按照你说的这一回合先上一个双坠啊，那样子就砍一个，四五留着，砍掉一个四五留着，完之后我们干嘛呢？我们之后上个盾，上个盾啊，上个盾就好，因为我不急嘛。我去，小人贪不贪？贪你，贪你指的就是自信螺丝吗？那你看敌人螺丝我螺丝吧，大家占个痛啊。小白上个螺丝就结束，你如果看脸轻易斩个杀也可以，他可以就是斧子砍脸斩杀，但是这样子我就斧子别上个螺丝，咱就最贪的上个女王就结束了，比我还贪，这是最贪的女王结束更贪了，砍脸斩杀了，不跟你们瞎扯了，你们这都馊主意，其实我觉得我出这也馊主意，一个比一个馊，你俩的最差，自信螺丝这个就打不到，完了之后到别人灭了一下，完了搞一搞
或者复制怎么样，人家就多了一大堆东西。因为手里没了都是新的，对，其实上女王想好说上螺丝好，上螺丝就棒把敌人螺丝轰死完事嘛，自己剩个巴巴敌人对吧？但是不是上女王是可以的，对啊，等着敌人不一定拿女王个办法，对呀、啊，对吧？对呀、啊，等到敌人把你女王灭了，你把螺丝抢过来。你这太坏了，加顿到手了，不过这能怎么样呢？打一下加顿，都死光了。加顿打一下加顿，自己的也阵亡。好，这个时候自信螺丝了。这时候你螺丝一点都不自信好吗？自信螺丝不是这样出的，自信螺丝就敌人有个螺丝，我们上个螺丝。赚就赚成家，赚到家，亏就亏成马，就是要，深刻贯彻人有多大胆，地有多大产的这个方面。是啊，你想，如果你把人家螺丝轰死，你赚死；如果你没轰死，兜一圈，敌人把你螺丝轰死，亏死，要么赚死，要么亏死。下一回对面复制了，其实。这点我们可以参照幽荣爱的大乱斗，对吧？要么赚成马，要么亏成狗。要么赚出翔，要么亏出翔，总归是有。上限和下限太高。这种办法，打两遍，那这种办法，这么个自信螺丝，一点都不自信嘛！啊，保护你啊，还不错，还不错，打死人了。那这样的话，开始打血等于白打啊！你别说，这个螺丝解不掉，不好解了，你能解得掉吧？我看一下，严叔叔成绩吸一下，神圣之火啊，对，但是严叔叔也死了，神圣之火也死了，成绩也没了。不过还可以带走一个三二，不是吧？你可以先神圣之火，再阎罗师，再成绩。哦，打了大乱斗，乱斗，非自信乱斗，啪啪，大乱斗活下来了。哎，和我的计划有点出入，完蛋了。和你的计划一点都没有出入，你明明给人家出的主意就是圣古罗斯，是吧？我有出这种主意吗？你是小圆做的，好极了，复制。先打对，你看小圆在这边，已经笑开了花。小严在这边经验就比较丰富，我先加加盾。好，复制要不要把猛击交？好，直接打你，到此处。碰。小严因为已经笑得眼睛反光了，牙也反光了。你知道吗？小严镶了一颗500克的金牙在里，这是500克的金牙，那能站起来吗？500克金牙有多大？就跟那个黄金赛炉石那么大。好，偷一下，不开玩笑，偷一下，偷到盾牌猛击了吗？这偷个啥？盾牌疙瘩，果然，疙瘩不是我说抽盾牌猛击啊，盾牌猛击，哎，先抽到了面，还不错，对，可以啊，好的，加油啊，雨天，开玩笑到这儿，盾牌疙瘩第二张，继续过，苦痛，怎么用？上个加盾来了就加盾，就是，不过加盾之后有好处，大螺丝就弄得死，啊，严叔之加真攻击可解大螺丝，这是 MC 的二人组。哎，你说的有道理啊，加盾难局，嗯，他可以，他就干洗了。我当时也玩过吗？也打过60级。那什么？啊，他是选择了干加盾。他干加盾不干这个合适吗？因为上一个回合，哎，还是杰罗斯好点吧。我觉得杰罗斯好。我觉得杰罗斯好点啊。那你，他已经有红龙了，所以说就。不对呀、啊，怎么样都是要解螺丝啊！我觉得他应该是那个严术师之后吸掉螺丝，留个加盾。不过加盾也打七，完回合结束还把那个三二烧死打九。但至少比留一螺丝好啊！这螺丝的差不多吧，其实太稳了，想想还是差不多吧。那个打九，这个打八，其实差不多。我带来了红龙也差不多。对，红龙也是四马当活马医。红龙那不就陷入了上一把他的情况了？你咆哮打脸，要么人死，要么人死。对啊。好，卡手硬币扔出去，上了盾。哎，好，漂亮，又有一回合。有一回合，这个回合好像挺不住了。咋挺啊？怎么顶啊？挺不住了。这你告诉我怎么顶啊？女王、吼爹、大螺丝，你就剩5点血。三个全卡。小袁说：“哎呀，险胜。”险胜，40连血险胜，抽一张，碰个词儿，没用，没排救，你真的是没排救。好的，那么恭喜一下小袁获得了这场比赛胜利，也帮斗鱼拿下了第2分。那这样的话，在今天的比赛里，斗鱼已经获胜了，已经获胜了，12-0，达到了1分比分，对的，就是说总比分的话。对，在 B 组是一个3胜0负，哦，对，那也是和董大师的 5M 战队一样。
啊，好吧，对啊，YM 嘛就运气好的，跟斗鱼还是有差距的。因为我们知道斗鱼是一个非常强大的队伍。不过第三场的话也同样重要，这个是由因为第三场出场的角色比较厉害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你看吕小布，对吧？为什么能赢董仲？你知道吗？为什么？因为吕布克董卓。哎呀，所以说嘛，吕小布一穿三董卓、这样子，这没办法。还有这么个逻辑啊？是啊，要不是吕布，对吧？早拿下了。董小仲、吕小布，对吧？你被你的义子给拿下了。我可没这么说。啊，另一方面也是非常有实力的人气女主播，对吧？大家也了解。人气女主播貂蝉。什么貂蝉？艾瑞，我说那个吕小布的对手。正好你们不还是有一段故事的吗？有一段节奏的，正好，这个吕布、董卓加貂蝉全都凑齐了。那么我们等一会儿接下来再回来是吧？好。